哇，你这么？我从3楼滚下来，脚很痛我看你不只是看脚痛，还要看买咳嗽哦。啊！终于有看咳嗽的没？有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不早教课几百年了。我们中医有看咳嗽，我们中医会把咳嗽分成热咳还是冷咳，有痰还是没有痰。然后有痰的话是黏的还是水的，黏的那种我们叫痰，水的那种我们叫饮。然后除了看这些之外，我们还会看它的颜色，不同的颜色有不一样的含义。所以如果你吃咳嗽药都不会好的话，你可以找有经验看咳嗽的中医师处理。你嘞，咳嗽有看过中医吗？